通用最牛逼的这个10AT 啊，它也翻车了。不管你是 CT5啊还是 CT6，跑到15万公里左右就会出现一个响声。它这个10AT 把9AT 链条式的油泵给它改成了机械齿轮式的，就这个3个齿来给这个油泵吸油的。然后为了降噪，它把这个齿轮做成这种斜面的。做成斜面的有什么弊端呢？就是在它工作的时候，它会形成一个推力，然后这个齿轮啊中间这有一个轴承，轴承太薄了，时间长了之后就会让这个齿轮给推碎了，碎掉之后这个弹珠飞出来就会卡在这个齿轮里面，然后它在里面继续旋转继续工作，跟这个齿轮结合的齿啊无一幸免，全部干碎。那换一套齿不就行了？现在啊它这个车型还是比较新的，配件啊单独的你还买不到，找谁也不好使，只能买一个拆车的这个油泵总成。你要点儿好吧，可能买一个跟新的差不多的，跑个10万公里左右，然后再坏。你要点儿不好啊，可能换完了之后几万公里它就又坏了，解决不掉根本问题。那咋整啊？我们把这个斜齿给它升级成直齿，它就不受这个推力了。不受推力了之后，这个轴承啊它就更耐用，或者是说它就不坏了。然后造齿的地方我也已经找好了，一共400多公里，我们即刻就出发。啊，你这个要改成直齿啊？对，它这个是给油泵吸油的这个齿，这个是在这儿的，然后这个是中间的，这个里有个轴承，这在这儿的，然后它在工作的时候它转嘛，斜齿一转它有一个推力，一推，然后这轴承还太薄了，时间长了公里数一大，它就改成直齿，推碎了。把它这个受力改了，轴承不碎，它应该就不会坏了。这个就普通材料做的，这没有硬度的，我们做比它硬也比它好。这个就是最普通再普通不过的。对，这个齿是有硬度的，看得出来。因为是啥啊？它吸油是这个齿带着这个齿，然后它要带着它呢，它还要带着这个泵呢。这个泵要吸油的，它油也有压力的，油也挺重的。这个齿就好一点。你现在就是我要把你这个材料拿去化验一下，这才是最关键的。我化验一下你这材料，我就有底了。这是多些？没有硬度了，你这个。没硬度是啥意思啊？这没有热处理。哦，这就是没做热处理呗，就是。对，你这个不是。就是那就跟你说那个1个星期做好了那种的是吧？对，这个就3、5天就搞定了。那是啥样的？是做过热处理是有硬度的呢？就我打出来就看得到。从这儿就能展现得出来是吧？这个有硬度。这硬度是多少啊？那一个没有硬度，这个46度半。那这个就是做过热处理的呗？对。啊，这个快50度了。它这个最硬能达到多少度？60度。那它这个50度差10度也差不多了。不是差不多，这个可够了。啊？这种材料够了。够用了是吧？够用了。它也不吃啥力。啊，标准就是46、7度。到时候做完了之后，这3个齿就都有硬度了。对。硬度能达到多少？55到58之间，慢一慢就是。那你到时候做好了我再来，然后到时候再记录一下子，咱们再测一下。他那个报告跟咱们测数据应该是对的，是吧？基本上差不多。那就行。然后还有一点就是，这里面不是装轴承的吗？然后它这个轴承，它俩这个过盈量，你帮看一下子，就是最大能是多少？我们感觉就是它这个轴承跟这个齿还是夹不紧，就是间隙还是这个过盈量还是有点大。有没有办法就是给它固定到这个齿上面？因为它这个轴承肯定是不能太紧，太紧它不就爆死了吗？啊，它肯定会有一个间隙，但是怕这个时间长了之后这个轴承它会动。本来想着是在这齿上面抠个槽，然后给这个轴承固定住，怕这个轴承就是有量嘛上下跑。然后现在看啊，这个空间不太够。然后刚才师傅给出了一个方案，就是换一个大点的轴承，给它变大了之后，就像这个齿一样，做一个槽，底下有牙，上面这块能装卡簧的，把这个轴承直接放里面给固定死，就是这样式的。然后它俩在里面就是这个摆动量会非常小，看一下它现在的这个摆动量，看到了吧？这个还是没有像它这个坏的这么严重的，摆动量就这么大。到时候给它换成大个的轴承，齿的这个厚度不变，然后给它做个槽，把轴承镶死，
卡在里面，然后需要再把这个槽这里上下这个高度再加工，因为这个轴承变厚了嘛，然后再把它这个受力方式改一下，就成了，妥了。现在正在给这个齿轮做成分分析，然后分析一下它这个是用啥成分做的，到时候咱们找一种比这个还尿性的材料，完了做一个加强版的。它这个油泵不3个齿吗？看这个齿的表面啊，就感觉这个齿的材料应该是最好的，然后就拿它取的标本。现在成分跟硬度都已经测出来了，给老铁们展示一下，看看有没有老铁懂的，这个材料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啊？反正大哥说了，这个是最普通的钢，现在我们要做的材料要比这个硬度更强，里面含的这种稀有金属更多的，就是比这玩意儿尿性的，然后比它硬，还比它抗用的。是1套600，对不对？你这3种的话，你就做个20套可不可以？多长时间能做出来？大概这个像你这个是吧？你这个属于高精度的，我不是做普通的，我给你做那个稍微好一点的话，大概要30天。工期能不能赶一赶？我给你做好一点就是热处理的问题，差1道工艺就有时差3天，有的差7天，有的可能差10天。哦，我们都要把它算进去。你这个要正火还要回火，回火还要脆了还要回3次。那他那个的话就是直接一次性搞定了，一次成型了。拿过去高频做一下就好了。那就得等30天吧。对，30天之后就先做20套，到时候有需要的老铁，完了你过来帮你安排。